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胡服骑车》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598集。先给大家做传承的 Hot Shot， 最早的话它是来自于微型传说，那也就是美版的 Armada 舰队系列。那这个人物的话呢，最大的特征就是头上的这个护目镜。那先前的话，在我的节目里头经常出现的这个，它是用第4集的准星去改的，它的头上本来也是有护目镜那个头雕。那包括领袖执政时候也有用 Bumblebee 改了一个 Hot Shot， 那世代经典系的也有一款 Hot Shot， 那反正这个护目镜是它的一个标志啊。那这个黄色的配色是它在微型传说里头的一个主要的配色，因为我其他的 Hot Shot 几乎都是蓝色啊。相较于旧的模具呢，它少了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它的一个 Minicom Jolt。那个 Minicom Jolt 的话呢，因为它微型传说哈，是这 Minicom 可以说是里头非常重要的一个设定，但是传承的话呢，却把 Minicom 给省掉了啊。那这个固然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遗憾，也是缺点。这个不过我们也提过了，这个传承的话呢，我是个人把它当成是一个大乱斗的平行宇宙啊，就像这个 King of Fighters 的拳皇里头呢，收录了很多龙虎之拳啊、饿狼传说的。这角色是一样的啊，这个龙虎乱舞本来是不能防御的，到了拳皇之后变成可以防御啊，各位这样想也就释怀了吧啊。那这个玩具我本身会对它的评价比较高啊，是的，我对它评价真的是不错。首先它身上呢并没有明显的空洞与凸胶啊，真的是不多啊，真的是不多。再来就是它的这个手脚的这些主要的一个关节的部分啊，几乎呢都不是球形关节啊。这个是诚意度上是比较够的，再来就是它的可玩性还不赖，它这个头呢左右转动当然 OK 了啊，那眼睛的水蓝色也很漂亮，这个护目镜也是有的，套上去之后呢好像换了一个人一样啊，非常的有意思，而且它的护目镜很漂亮，是蓝色的透明件，上面再有灰色的涂装，那套上去之后真的是蛮 OK 的，那它背后的这个大炮的部分呢就直接挑起来。然后做一个旋转往前，这样子就有一个发射的一个功能，所以说它比起现在几乎就只具备了变形功能的 Deluxe 等级来说呢，这一款已经相当不赖了啊。那唯一的缺点吧，就是它的这个膝盖这个部分，我觉得是稍微偏软了一些。我这样拿，它是比较容易去一个往后面倾倒。不过这个问题本身也没有说很严重了啊。那它的可动的话呢，给各位展示一下手臂，360度转动是有问题的哈，背包已经限制了，而头肌可以转动，手肘90度，拳头无法转，而且各位可以看得到，它这个灰色的部件啊，其实是很漂亮，虽然有一些水波纹，但是呢，这种塑胶的话呢，我觉得看上去的质感相当的 OK，脚前后左右踢、侧踢啊都是没有问题的啊，这个地记得要保持把它给扣下去。这里有很空洞的一个小腿，但是变形结构是有需要的啊。然后脚踝也有一个接地，各位可以看到。OK，那整体来说，以 Deluxe 等级来说，这一款已经做得相当可以。武器啊，也就是它的一个车头的引擎盖，这个涂装也是算是相当有诚意了。我只能说，这一款虽然省去了 Minicom 是一件很在设定上是比较严重的一个偷工减料，其他的话我真的觉得，那就是它会让我想要重复把玩，因为它确实是做得相当的可以。那我们来示范一下它的变形过程。首先这个武器我们把它给拿下来，那这个炮的话呢，推回去转动一下，转左边、转右边啊，都是可以的，都是可以的。哎，真的可以吗？我试一下好了啊。还是不要乱说啊，应该是转，好像这一侧啊，不管了。首先的话呢，我们把这个背包整个给挑出来，往上打，然后呢，后面的这一块部件挑出去，挑到，好，压下去啊，只是把它压下去而已。它一个双动关节，刚刚是不是在人形下还可以调整一下？anyway，不管了，就是这么回事。然后的话呢，这个头的话挑出来，把头部给收进去。面罩的话呢，我是建议吧，推到头顶上，再收应该是比较安全的。那这个地方有一个黄色跟
有橙色的人种嘛，就把它扣上去。那这里要注意啊，这个手的话，我们就转到这样子。注意看，就转成这个样子，就是说，这一块，哦，转错了，这一块，这一块，啊，就是这个没有动的是在下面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的侧边，这个凸啊，待会我们会需要用到它，待会需要用到它。好，那这个脚的话呢，下半身的变形是这个样子的，先整个腰部旋转180度，然后再对腿的外摆那时候再转180度啊。其实也就是只转中间这一段的意思了啊。好，到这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开始进行它腿的一个变形了。首先的话呢，这个鞋尖放下去，这个转到外侧啊，然后呢这个球冠转出来，这个球冠啊有时候呢一个不小心会把它给转掉下来，这个无所谓。先把里头有一块黄色部件啊推出来，好，转到上方去，到这里，好，先到这吧。那另外一侧先变完好了啊，转到朝外侧，这个地方一样转进来，然后呢转上去，转上去，转上去，内部有一个黄色的小零件抠出来，到这里，好，鞋尖抠进来，好吧。那两腿目前是这样子，就是组合上去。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腿太长啊，我们刚膝盖不是扣在这儿吗？现在就是把这个膝盖这里解开之后往下面推下来，然后把它给这样子，腿就达到一个缩短的效果了。这边也是一样的啊，就这个膝盖这里把它给往下搓下来，这样子。然后接下来就是两腿的一个合并，还有这个地方的一个组合。这个地方的组合是上下咬合咬下去的啊，我们可以先扣这里也无所谓啊，先把它给咬合咬上去。上方的话呢，我们再来做一些这些调整了啊。基本上啊，就公差都算得很准了，没有什么问题。好，两侧都扣上去，扣上去，这里就做个组合啊，这里又有黄色的组合啊，它的一个变形来讲的话呢，基本上是蛮舒服的啊。刚刚看虽是一团混乱啊，这个地方扣过来啊，这里黄色的凸扣进这里大家有没有觉得我讲话好像有气无力啊？因为我趁着咳嗽还没有好啊，我真的我稍微激动一下这个就咳出来了啊。好了，这样子两侧稍微密合一下。那我们这里做个示范好了，我刚刚说随便转都可以，我们看一下是不是真的随便转都可以。哎，不行哎，对，原来它是有这个，你看没有，这个两侧造型不一样啊，比较空洞的这个，这两侧是空洞的，是朝内啊，扣上来。哎，对对，它这里有个缺口啊，原来不是随便转的啊。你看人家都有设计的啊，我们不要常常黑官方。对不起，我激动了。好了，那这个的话呢，就是它的一个车辆的一个形态。那最后的热武器啊，这也是这个 Harshaw 应该是它这个应该车头的这个武器应该也是它很标志的一个象征啊。我记得领袖之证用 Bumblebee 改的那一款 Harshaw 也是这个武器扣在这里。那这个上方有一个很严重的一个色差，这个黄色涂在蓝色的透明件上，所以没有完全压过去，导致于它变成了一个柠檬黄的感觉。那轮胎的话呢，前后造型不一样，那是因为后方啊它是变成大炮的关系，所以它有跟轮胎做出一个不同的一个造型。然后你可以看到两侧的造型也是不太一样的。那滚动性就是比较可惜啊，就是后方的轮子它这个滚动的话呢就是会卡卡的啊，就这一侧特别卡，前面的轮子还行啊，但是也不是很优秀啊。虽然全部能够着地了啊，但是就感觉是比较推起来不是那么爽。那这个车型好不好看？我觉得也算是很完整了啊。底盘各位可以看到，它的腿就是一个缩短，那基本上手也是在两侧。变形整体来说是好玩的，然后也有透明的部件，那上面的银漆的用量也算是比较丰富了。那它还有一个形态，在旧的一个模具甚至是动画片里头，它是有一个这个前方的引擎盖啊，这个地方啊是可以把它弄出来的。这是一个造型啊，类似吧。这个如果你有去看老焦当年做这个应该是经典系列的这个 Harshaw 的时候，他也是有特别把这个地方弄出来，但是说明书没有提到这个造型啊，各位知道一下就行了。我们了解说它的动画片里头好像有类似的一个变形结构。
那这款玩具的话呢，有点出乎我意料之外的好玩啊，各方面表现来说都是以目前的官方的 Deluxe 等级来说，我觉得这款做的真的是算相当不错啊。除了可以变形的一个炮啊在头上，还有这个护目镜啊，以及它本身车辆的表现相当的不赖。但是这个后面你看到这里啊，还又做了一个留了一个凸啊，这个完全是可以有个 Minicom Jolt 是可以放在上面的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不见了。好，蛮推荐的啊，那就给各位进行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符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598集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传承系列的 Harsha 机设，或叫热设，或者叫设爆吧，或者随便你随便怎么设吧啊，那个。